我最后再告诉你一次，你刚才说的话，我再也不想听到了。我所经历的漫漫修行、重重劫难，都是为了继承天地之位。除了我之外，没有任何人更适合统领天庭。而你，非但不理解我，还任意妄为，信口开河。我说的每一个字，都是你曾经自己的许诺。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。 你现在看起来就像另外一个人。我没变，是你眼界心胸太狭隘了，只想着小情小爱。自从踏入天界，花容就在我胸中涌动，前尘往事好像一幕幕都回来了。从前你是赤日神君，我是凤凰，你杀我是出于使命。可如果现在你是天帝， 天帝才是从上古开始一直追杀凤凰的始作俑者，你能明白我的感受吗？我不想和你争辩，我只要你知道，这是天界，尊卑有序，等级森严。以后，在天后和阎罗面前，要谨言慎行。那我是不是应该说，是天帝？ 你去哪里？我去尊天后那里。我想你应该是因为父亲突然轰逝，受了打击，才会判若两人。先分开静一静吧。 若终究不得永生，总有一日，你会如此一般归于腐朽，到头来闹得一场空。你啊你啊，已经没有任何的价值了。从此刻起，再没有任何痕迹、任何证据阻挡。 我就是颜月。